215,600元，高于底价。现场有没有出价更高而没有被念到的？内画本件由黄国峰得标。101年度是第97719号，参与所有人为林义川。现在开的是甲标，他的标的为台南市东区光明段919-1D号。本件仅有一人投标，由游世昌出价388,700元，388,700元与底价相同。现场有没有出价更高？有没有被念到的？没有的话，本件由游世昌得标。101年度是第88131号，参与所有人为戴家宏，他的标的台南市将军区西河段998-1063D号及90建号。本件仅有一人投标，由黄戴立燕、戴树丹、戴新荣共同出价113,000元，113,000元与底价相同。现场有没有出价更高而没有被念到的？如果没有的话，由黄戴立燕、戴树丹及戴新荣得标。前股其他未拍定的案件，有没有其他债权要承受？没有的话，前股判案持续终结。